嗨，大家，我们好久没有拍外骑的影片了。我们大概已经超过应该有100天了，可能100天都没有在外面骑车。今天呢，因为疫情稍微比较趋缓，然后我们打算来拍一个企划，也就是实测一下我在这100天的过程当中，几乎都只有在家里骑乘的状态，到底骑我身后这条风柜嘴路线，成绩会不会退步呢？而且现在还是戴着口罩的情况，我刚光是骑上来就觉得非常难呼吸了。我们就来试一下，到底实际这样骑乘上会不会影响表现吧。那我们就出发吧。开第一个弯我就好喘了，耶！还记得我在疫情开始之后啊，其实就持续了一段时间都是在家里踩训练台的训练。那这段时间呢，其实训练台的训练之外，我还搭配了就是徒手的肌力训练。在训练台的部分，我在刚开始疫情没多久，我就开始检测了我的 FTP。那 FTP 就可以检测出当时的身体状况嘛。那检测出来之后，我就开始做了一周至少2到3次的练习。那每一次的训练呢，大概都会保持在1小时到1.5小时左右。那在一周当中呢，我也会安排在周末会有一次大概2小时到2.5小时的长距离骑乘。那在强度方面呢，其实在平日的部分我会维持在1小时比较中高强度，那在周末的话就会比较维持低强度，然后时间比较长的。那没想到在这样的训练下来，大概是维持了4到6周左右，那竟然在外骑的上面有这么大的速度提升，也是让我自己蛮惊艳的。吸不到气，现在已经骑了2.9公里，快过一半了。在骑乘今天的这趟风柜嘴的过程当中呢，其实都不会感觉到非常非常的喘，而且我还佩戴着口罩，竟然呼吸的这个感觉啊，跟大腿的这个疲劳程度其实是很不对等的。
剩三公里了。五公里了，现在骑了20分53秒，好像有机会破最佳，很接近，可是好喘，都吸不到气。公布成绩，我刚的完赛时间26分30秒，突破最佳纪录。哦，真的口罩超喘，我刚一拉开，直接水瀑布下来了。我们上一次来挑战的成绩呢，是在5月10号所创下的27分59秒。今天的成绩呢，也就是26分30秒，足足突破了1分半之多。所以其实在这段时间，大概90天左右的时间都在家里训练，才训练台的效果其实蛮显著的。尤其我在今天戴口罩，其实真的是超级喘，而且过程中完全不能喝水，所以体温一直保持一个蛮高的状态。这样其实运动表现是会比较下降，因为我今天流汗流超多。如果在之后呢，口罩可以拿下来，我觉得成绩还可以再突破更多。所以在这段时间家里训练的效果呢，我觉得是蛮有效、蛮有帮助的。所以如果你们不能出去外出的时候，在家踩训练台是一个很好的训练方式哦。OK， 那以上就是这一集来挑战一下，在90天没有外出训练之后，到底成绩有没有进步的结果啦，也就是进步了1分半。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我是你的教练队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